从前有一个人很会用功，一天他和王一起走，看见天上有一只鸟。他说：我不用箭，只要拉弓，鸟就会掉下来。王说：不可能。他拉弓，弓弦发出嘣的一声后，鸟真的掉下来了。王问：为什么？他说：这只鸟飞得慢，叫声小，说明它有伤，还很怕，一听到弓声就用力飞，伤口裂开就掉下来了。人们用惊弓之鸟来比喻一个人如果受过惊吓，就会变得比平时更容易害怕。